你们知道你们哎，那个，刚才你们一放，你们最开始，你最开始演的是不是《我们的时代》啊？最开始进来是不是？然后一个《我们的时代》的开头。对，哇，一开始炸了，直接摁十分，直接摁十分。因为我们说，我们之前说朋克特别土，然后说自己土，然后如果今天演一个朋克的话，就把自己绕进去了，跟丁太升似的，把自己扔进去了，太反了。对，然后但是一演那个歌的时候，火。一脑门的血全上来了，嗡一下，我感觉。其实就是咱们，因为咱们是同级练习生嘛。啊，对，就是说。因为咱们经历了那个时代，然后听到。因为咱们算早恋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比他们早一些啊，对啊。对，听到这首歌的时候，就是确实想起了你十几岁，我二十几岁的时光，对。啊，没，这就是去年，没事，差不多得了啊。行，然后但是刚才其实看那歌词的时候，哎呀，有点恶心啊，是就反正我有点也是感动，就是你有一句说你什么去小城，然后那个平淡如水的生活因你而火热，就是那阵你已经觉得自个儿已经就再见了摇滚是吧？你是不是没娶外地媳妇儿啊？我没有啊，我北京的啊，就是啊，对，就说。咱们是在北京长大的嘛，咱们没有那个体会。但我周围的朋友其实非常烦恼，就是说，比如他在办公室一直上班，每天对着那个电脑发那些没用的东西。然后有一天就看邻桌有一个脸特别蜡黄的姑娘，头发快掉光了，已经是有肝炎吗？对对，然后他看了两年之后，他就喜欢上她了，就跟她结婚了。经常会有这种情况。然后之后那个女的可能住在一个。要坐好几天车也到不了的一个山沟里，然后进了以后连话都听不懂的一个地方，因为我好几个朋友是这种经历，然后去了之后，然后那个父母说，哎呀，咱们家地儿太小了，你去旅馆睡吧，就这种的，听起来咱们听着好像就是当故事听，其实这是现实主义吧，就是你现在身边还有几个真正的北京人，其实很多都是外地的朋友。父母也不是，咱们父母也是从外地逃难过来的。对，我没有，我们家翻四辈都是北京的啊，不一样，我们家纯北京，我们家你就是我，你这种就是工体小少爷，我跟你说吧，别暴露地方啊，就差不多得了，你就是差不多得了啊，你就是每天去工体北门开酒那种，然后我没有，我这身体，我就说那个。你们家，然后那个朋友透露啊，就是大张伟的家跟那个夜店似的，然后房顶上躺一下，房顶上是玻璃，然后那个墙上全是包的那个布，然后丝绒的，然后到晚上一开那个低曲，就然后他就开始他就嗨起来了。我说你这个人设太可怕了，我就说。我没有人设，你看早期练习生就是这么可怕啊！我那人就是现在我们家灯都换了，可以随着音乐动了，已经砰砰砰。爱奇艺悦享品质。